欢迎收看今日的高价值早餐，我是大卫哥，我的目的就是打造出一个最聪明、最有魅力的你。我们今天要讨论的主题就是如何透过网聊创出神秘感。我必须要跟你们讲，所谓的神秘感到底是什么？神秘感不是你都一直不传讯息，然后你说这是神秘感，或是你在讯息当中完完全不给画面，你说干，我现在正在创神秘感。你北七是不是？这样是神秘感。就算是好莱坞的电影的话，它有所谓的 preview， 也就是说预告片，你至少要让人家知道你有可能要演什么嘛，这部电影有可能会有谁在这里面嘛，然后并且终于你吸引到人进入电影院看你的电影的时候，那在这里面再有各种不同的彩蛋，然后以及惊喜，让观众觉得说这部电影真的是无法预测下一步会到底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当我们在传简讯的时候，我们要的其实就是一个钩子，然后这个钩子有很多方式可以去建立，其中一个方式呢，其实就是把你的生活形态建立好，然后并且在 IG 方面 po 各种不同的照片，让女生充满着各种不同的想象。那这个概念呢，我们已经重复很多次了，然后我也理解进阶课程的学员你们应该听到我们讲到烂了，然而还是有人不做，所以我现在呢，我就必须要不停的去强调这件事。为什么你会被已读不回？你千万不要觉得就单单纯纯只是你的讯息而已。OK， 未来在 APP 里面会有一系列的网聊课程，帮助你提升你的网聊的技巧。可是我真的必须说，网聊的一部分就是社群方面的经营。所以呢，无论是社群方面经营的照片，让女人想要融入你的生活，或是一个很神秘的咖啡厅或者是景点，你传出去给对方。我们主要的目的就是要让对方猜不透你的行程，你接下来到底要去哪里，你每天都在干嘛。我们有很多学员，当他来上完课程以后，他有照做，他会把他自己的生活圈建立得很好，只要有跟朋友出去，只要有去某个景点，只要有去某个社交场合，他就一定会拍照把他 po 上去。你可能会说这样子心机是不是很重，可是刚开始我们在玩这个情场游戏的时候，他就是需要有这些行为举止来去把自己包装好。那事实上呢，把这些照片 po 上去，主要有一个很大的目的是什么？首先第一个，你可以去记录你自己的生活，可是第二个就是要让女生看，你让女生看到的时候，她发现哇，你的生活好像多彩多姿，感觉你每一天都有一些新的活动，每个礼拜都有一些新的朋友在邀约。这时候在他的头脑里面，你就会去创出一个很神秘的形象，这神秘感自然而然就会出现。这个正面的话，去思考几个问题。首先第一个问题，你这个男生为什么会有这么多朋友？第二个问题，这个男生他是做什么样行业的？第三个问题，为什么这个男生可以有这么多的局？第四个问题，这个男生如果我跟他出去的话，他的个性究竟是怎么样，是不是也可以很好玩？第五个问题，这个男生下个礼拜是不是有一个很精彩的活动，我搞不好可以参与。现在来了，这些问题呢，当他问他自己的时候，这就是所谓的神秘感。他会对你有很多的疑惑，很多的迷思，很多的不了解。人呢，当他在头脑里面有这些迷思以及不了解的时候，他自己会去寻找答案。这时候呢，他就会主动的觅你，或是这时候呢，你丢讯息给他的时候，他就会很主动的回你，而且这个时间不会很长。他搞不好就是秒读秒回。为什么？因为他有点猜不透你。当他想要融入你的生活了以后，然后并且你做一个双叠的动作，怎么双叠呢？怎么创出更多的神秘感呢？那就是你在回应讯息的时候，你的时间拉很长。例如当女生的讯息进来的时候，你就不要秒读秒回嘛，你有两种策略嘛。第一个，不读不回一段时间，好几个小时之后再回。你第二个策略，秒读然后一直不回，就这两个策略。 OK， 这女生也会用在你身上，所以我就问你，你为什么不用在女生身上？这一招有用的原因是为什么？就是首先你有把你的社交的定位先把它建立好嘛。你今天你的社交定位建立好，最好最好的方式其实就是把你的 IG、 你的 Facebook 甚至你的 LINE 的大头贴把它经营好。这个代表是什么？这代表我是一个有朋友的人，这代表我有定期的跑活动，这代表有活动的时候我会被邀请。这无论是透过你正常的贴文或者是现实状态，说实在的都可以去呈现出来，只是你愿不愿意做，你相不相信大卫哥而已。不相信的人，你就会持续不停的遇到你一直在追女生的那种感觉，你一直想要去融入女生的生活。哦，你那个景看起来蛮漂亮的，哦，你那个咖啡厅是在哪里啊？哦，那你跟你的朋友上次是去哪一个 bar 啊？哦 ，What the fuck？ 你觉得只有你在问这样子的问题吗？你认真觉得只有你在问这样子的问题？哦，
哦，那杯酒是什么？哦，这些餐厅在哪里？你是把人家当 Google 是不是？不是你要去融入人家的生活，是你要吸引他想要进入你的生活。你吸引他进入你的生活，这段情场游戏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容易，就不会像推牛一样。你有没有推过牛？怎么推好像推不动，很累，非常累。因为你本身你的生活本身你的 IG 本身这些最基本的事情都没有建立好，那女生理所当然她不想要理你。这代表说你把这些建立好了以后，哇哦，你就会变得非常成功吗？不见得，可是最少最少你的成功率会提升，我可以给你保证是这样。最少最少，你来跟我学搭讪，你来跟我学聊天，你来跟我学调情，你要到 IG 的时候，人家不会已读不回你，哦，这就好很多了。这是谁在 dictate terms， 意思就是说谁在设定这些游戏规则嘛？不瞒你们讲，我有很多的女生在我单身的时候，在跟我传讯息的时候，他们是追着我跑。我们现在要创出的那个感觉就长这样子哦，就是他在追着我跑，就是这个男的怎么，就是当其他的男生都秒读秒回我的时候，这个男生怎么会那么难搞？啊！就是会开始疯掉那种感觉。我要你创出的感觉就是长这个样子，我要女生有点倒追你的 feel。 当然我会不会试出好感，会，男生多多少少要嘛。比如说我去餐厅的时候，我就看到一个很漂亮的女生自己坐在那边，我不管她有没有男朋友，反正我先去认识，我再来去判断。认识了以后她没有男朋友，结果我们就交换 line， 然后除了交换 line 以外，我还交换 facebook。 她看了我的 facebook 的 profile 以后，她就想要融入我的生活，然后渐渐呢，你就会发现她会开始主动讯息我。然后在这时候呢，我就可以去 dictate terms， 意思是说我可以去设定这个回讯息的游戏规则。你丢，我不用马上回，我就看到花几个小时做其他的事情，健身、打篮球、工作。哎，我想到的时候，然后我再回。然后女生看到我的讯息了之后，她想说：好，我终于有你的关注了，所以我现在我再丢一个讯息，那我又消失这个四个小时。Fuck！ 这真的会大叫，你知道吗？我在 W Hotel 的派对，我认识一个女生，在聊天的过程当中。不是只有透过网聊的方式可以去创出神秘感。我跟他讲说我的生活形态大概长什么样子，结果他就开始对我越来越有兴趣。跟他讲说我蛮喜欢约 NY Bagel 啊，或者是还有一些台北其他的 brunch 店吃饭的。那时候 NY Bagel 还算蛮夯的啊。然后呢，他收到这个讯息了之后，两天后他在 NY Bagel 吃饭，他就主动讯息我，他说 ：“Hey Dave， 我现在在 NY Bagel， 然后刚好想到你。”哦。接下来呢，我怎么去做一个模糊邀约的动作？我下面的讯息，我就在引导他说，其实有一个更好吃的 brunch 店，我带你去吃。然后他就说好啊，然后他还主动问什么时候。OK， so easy， right？ 像在推牛还有拔牙齿吗？不会嘛，对不对？他有点在主动约我嘛，他在勾我嘛，就是这样子的概念。可是。原则很简单，因为我前面有把我的这个社交认证还有社交地位建立好吗？我是一个有朋友的男生，我是一个定期在跑活动的男生，我是一个生活很精彩的男生，自然而然他就会想要跟你出来了，自然而然就不会有这些已读不回的问题了，因为他会想要抓住你。你要理解 Alpha 的男生，一个领导人，一个高价值男人，女生是会想要抓住的，紧紧的抱住的，他不会想要放掉的。 OK， 所以为什么会去产生出这种倒追的行为举止？原因就在这边。我不跟你开玩笑，你去问问 Cherry 嘛。Cherry 那时候会不会很想要揍我？那时候 Cherry 在那边传讯息的时候，我他妈的种种消失两天。他连续传四个讯息过来，哇，种种消失了两天，他不知道这个人到底跑到哪里去。我要的就是这种神秘感。可是重点是你敢吗？你敢吗？你们很多男人呢，就是不敢嘛。你就 Oh my God， 我消失两天的话，我觉得我就会失去这个女人。我消失一下的话，我就真的我失去她，然后这个女人就不会理我。Oh my God，fuck。可没有那么严重好吗？他如果要因为这几个小时的时间你消失啊，然后他从此以后就封锁你，或是未来就不跟你说话的话，只代表一件事情，你刚开始根本就没有吸引他，你就是没有吸引到他，这根本就没什么好说的，就真的单纯就是这样。那另外一个封锁当然是你传超级无敌白目讯息，不过这个是讯息的本身，那这是另外一集。 OK， 讯息的本身我之后一定会教，特别是我们在 APP 里面，我与南亭，我们有一系列的课程，就专门在教你们说讯息到底要怎么传，才不会爆干到不行的货。可是这一集也是干货，好吗？这一集也是干货，你要理解这个是有可能的，这是有可能创出的情境。我在教会看到 Cherry 的时候，
秋月跟我说：“那、啊、你怎么消失那么多天？”我说：“没有啊，就忙啊。”换我装傻，换我装傻嘛！你过去，你去想一下，你在问女生的时候，你传讯息给她，对不对？她有几天是不是都不回你？哦，很好，尴尬了。我们现在看到她了，现在我到底要跟她讲还是不要跟她讲？哇靠！每一个男生的一个 conundrum 最大的一个冲突就是我要讲还是不要讲？很多男生会选择讲，很多男生会说：“啊，我传讯息你为什么不回？”然后女生这时候会回你什么？哦，就是我那时候本来想回，然后我就忘记了。赶紧讲。Fuck you！ 另外，给你一个干货，如果你真的想要问他的话，一定是用呛的。你听懂我意思吗？你的语气，你语气一过去就是说：“哎、欸、，Amy， 现在讯息都不用回，对不对？”你听懂这个概念吗？这真的差很多。很多男生过去说：“啊，那个 Amy， 你有收到我讯息？我就是你知道吗？需求感超重。我要的是，哎、欸，啊，讯息现在是不用回，对不对？”现在是怎样啊？就是那种半开玩笑的那种模式啊。OK， 我要的是这种 feel， 你现在理解吗？我要的是你来去设定这个游戏的规则。我要的就是他有点在倒追你，他有点想要绑你。你创出的神秘感已经到什么样的程度？就是这个女生觉得我很想要融入这个男生。我看他这样子的 IG 的照片，我真的觉得这男的还不错。或者是你在现场在聊天的时候，你给他很多的画面，可是这是需要练习。而且我也不见得 you fake it， 就是你好像伪装。我希望的是你现在开始，你就开始活出一个很丰富、很多彩多姿的生活，然后开始交一些很多新的朋友。像很多人加入我们的团体了之后，哎，就开始有这个高价值男人的生活圈。当我们在讲家人的时候，我们不是只在跟你讲一大堆干话的，真的来上我们的课程的，他们是会建立。很多团体 ，OK， 很多团体，然后一起出去打气弹，一起出去夜店，一起出去酒吧，一起出去吃饭，一起去咖啡厅。当这么多的活动开始建立好了以后，那并且 po 在 IG 上面，女生自然而然她会想要加入的。相信我，她的生活非常无聊的，她需要一个男生带领她过出一个多彩多姿的人生。你是不是那个男人？如果你是，你就不会有这些已读不回的问题，因为女生开始主动丢一些讯息给你。我们有很多学员都是这样，所以他突然觉得情场变得好简单。完全就是看你们了。如果你今天有学到干货，帮我按个赞，然后并且在以下留言你今日所学到最重要的一件事。好，各位，今天上班加油了。